哇塞，瑞穗乡鹤冈村的文旦花居然一次就开爆了！我今年刚好回娘家，花了一下午穿梭在幼稚园照相，我要把所有的幸福都带回家。真的好难得有机会可以不用花钱出国赏樱花，就可以看到这么美的小白花。而且呢，它不只有花美，还有清新又芬芳的香气，充满在每一个细微的风中。太阳还没有那么热情，所以今天的天气很凉爽，赏花也很爽快。真的好希望这个夏天快点到，我想用最短的时间吃到老爹种植的最好吃的文旦柚。如果今年你有机会到花莲的话，千万不要忘了去瑞穗乡的鹤冈村，一起欣赏美丽的文旦园哦。